国羽三强短兵相接，台湾代表林淑婷越战越勇，新加坡代表周俊安火力全开，马来西亚代表陈婷婷绝招尽出，强敌环伺，卫冕者王冠茜经常危机。黑色笑颜掉了，主角对白掉了，该出现的所有表情瞬间掉了，瞳孔没有颜色，结了冰的长河，回忆是最可怕的敌人。故事情节掉了，主角对白掉了，该属于剧中的对角戏也掉了，胸口没有快乐，断了翅的白鸽，不枯萎的借口却掉了。其实劲歌我觉得劲得非常不错，你今天我觉得有点小小的往生了。你怎么可以发生这样的事情？卫冕十二冠的王冠茜到底能否守住宝座呢？